좋은 아침. 早上好。早上好。좋은 아침입니다. 早安。早安。 너네 오빠 집에 있어? 你哥哥在家吗？你哥哥在家吗？ 걔 나갔어. 他出去了。他出去了。걔 몇 시에 집에 와? 他几点回家？他几点回家？ 내가 어떻게 알아? 我怎么知道？我怎么知道？ 이거 누구 핸드폰이야? 这是谁的手机？这是谁的手机？ 이거 선생님 핸드폰이야. 这是老师的手机。这是老师的手机。너 핸드폰 있어? 你有手机吗？你有手机吗？ 나 핸드폰 2대 있어. 我有2部手机。我有2部手机。너 집에 일찍 좀 들어와, 응? 你早点回家好吗？你早点回家好吗？ 나 오늘 바빠. 我今天很忙。我今天很忙。너 야근해야 돼? 你要加班吗？你要加班吗？ 나 아마 야근해야 될 것 같아. 对，我可能要加班。对，我可能要加班。너 뭐 하고 있어? 你在干嘛？你在干嘛？ 나 수학 공부하고 있어. 我在学习数学。
我在学习数学. 난 수학이 제일 싫어. 我最讨厌数学. 我最讨厌数学. 수학보다 난 영어가 더 싫어. 比起数学，我更讨厌英语. 比起数学，我更讨厌英语. 오늘 무슨 요일이야? 今天星期几?今天星期几? 오늘 목요일이야. 今天星期四. 今天星期四. 모레 엄마 생신이셔. 后天是妈妈的生日. 后天是妈妈的生日. 우리 같이 생일 선물 사러 가자. 咱们一起去买生日礼物吧. 咱们一起去买生日礼物吧. 어디 가서 사지? 去哪里买呢?去哪里买呢? 백화점 가자. 去百货商店吧. 去百货商店吧. 좋아, 내일 오후에 가자. 好啊，明天下午去吧。好啊，明天下午去吧。나 이 너무 아파. 我的牙太疼了。我的牙太疼了。왜 그래? 怎么了？怎么了？나 충치 생겼어. 我长蛀牙了。我长蛀牙了。너 빨리 병원 가봐. 你快去医院吧。你快去医院吧。나 병원 가기 무서워. 我害怕去医院。我害怕去医院。좋은 아침. 早上好。早上好。
좋은 아침입니다. 早安,早安. 너네 오빠 집에 있어? 你哥哥在家吗？你哥哥在家吗？ 걔 나갔어. 他出去了. 他出去了. 걔 몇 시에 집에 와? 他几点回家？他几点回家？ 내가 어떻게 알아? 我怎么知道？我怎么知道？ 이거 누구 핸드폰이야? 这是谁的手机？这是谁的手机？ 이거 선생님 핸드폰이야. 这是老师的手机。这是老师的手机。너 핸드폰 있어? 你有手机吗？你有手机吗？ 나 핸드폰 2대 있어. 我有2部手机。我有2部手机。 너 집에 일찍 좀 들어와, 응? 你早点回家好吗？你早点回家好吗？ 나 오늘 바빠. 我今天很忙。我今天很忙。 너 야근해야 돼? 你要加班吗？你要加班吗？ 나 아마 야근해야 될 것 같아. 对，我可能要加班。对，我可能要加班。 너 뭐 하고 있어? 你在干嘛？你在干嘛？ 나 수학 공부하고 있어. 我在学习数学。我在学习数学。 난 수학이 제일 싫어.
我最讨厌数学。我最讨厌数学。수학보다 난 영어가 더 싫어. 比起数学，我更讨厌英语。比起数学，我更讨厌英语。오늘 무슨 요일이야? 今天星期几？今天星期几？ 오늘 목요일이야.今天星期四。今天星期四。 모레 엄마 생신이셔. 后天是妈妈的生日。后天是妈妈的生日。 우리 같이 생일 선물 사러 가자. 咱们一起去买生日礼物吧。咱们一起去买生日礼物吧。 어디 가서 사지? 去哪里买呢？去哪里买呢？ 백화점 가자. 去百货商店吧。去百货商店吧。 좋아, 내일 오후에 가자. 好啊，明天下午去吧。好啊，明天下午去吧。 나 이 너무 아파. 我的牙太疼了。我的牙太疼了。왜 그래? 怎么了？怎么了？나 충치 생겼어. 我长蛀牙了。我长蛀牙了。 너 빨리 병원 가봐. 你快去医院吧。你快去医院吧。 나 병원 가기 무서워. 我害怕去医院。我害怕去医院。 좋은 아침. 早上好。早上好。 좋은 아침입니다. 早安。早安。
너네 오빠 집에 있어? 你哥哥在家吗？你哥哥在家吗？걔 나갔어. 他出去了。他出去了。걔 몇 시에 집에 와? 他几点回家？他几点回家？ 내가 어떻게 알아? 我怎么知道？我怎么知道？ 이거 누구 핸드폰이야? 这是谁的手机？这是谁的手机？ 이거 선생님 핸드폰이야. 这是老师的手机。这是老师的手机。너 핸드폰 있어? 你有手机吗？你有手机吗？ 나 핸드폰 2대 있어. 我有2部手机。我有2部手机。 너 집에 일찍 좀 들어와, 응? 你早点回家好吗？你早点回家好吗？ 나 오늘 바빠. 我今天很忙。我今天很忙。너 야근해야 돼? 你要加班吗？你要加班吗？ 나 아마 야근해야 될 것 같아. 对，我可能要加班。对，我可能要加班。너 뭐 하고 있어? 你在干嘛？你在干嘛？ 나 수학 공부하고 있어. 我在学习数学。我在学习数学。 난 수학이 제일 싫어. 我最讨厌数学。我最讨厌数学。 수학보다 난 영어가 더 싫어.
比起数学，我更讨厌英语。 比起数学，我更讨厌英语。 오늘 무슨 요일이야? 今天星期几？今天星期几？ 오늘 목요일이야.今天星期四。今天星期四。 모레 엄마 생신이셔. 后天是妈妈的生日。后天是妈妈的生日。 우리 같이 생일 선물 사러 가자. 咱们一起去买生日礼物吧。咱们一起去买生日礼物吧。 어디 가서 사지? 去哪里买呢？去哪里买呢？ 백화점 가자. 去百货商店吧。去百货商店吧。 좋아, 내일 오후에 가자. 好啊，明天下午去吧。好啊，明天下午去吧。 나 이 너무 아파. 我的牙太疼了。我的牙太疼了。왜 그래? 怎么了？怎么了？ 나 충치 생겼어. 我长蛀牙了。我长蛀牙了。 너 빨리 병원 가봐. 你快去医院吧。你快去医院吧。 나 병원 가기 무서워. 我害怕去医院。我害怕去医院。